知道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，现在夏天的天气越来越酷热了，但并不是每个孩子上课的时候都能够吹冷气。行政长苏贞昌就宣布了，全台湾高中以下的学校未来两年之内将会斥资323亿元，达到班班有冷气吹哦。不管呢是在城市还是偏乡的孩子都能够因此专心的上课。不过外界就很担心了，相关的费用从哪里来呢？教育部表示，装冷气的钱中央会出90%，借此降低地方政府的负担，而中小学开冷气的电费也会由中央来补助，不过这处呢再请家长掏腰包。而至于什么时候该开冷气，届时也会定出指引标准，避免过度浪费。后面夏天来临前，我们就把它整个每一个教室都有冷气。行政院长苏贞昌送出这项政策大红包，全国包括高中以下学校一共100,000间教室，在民国111年夏天前将装好冷气，届时216万名孩子终于能够吹凉凉，不用再靠心境自然凉。没有冷气的话，真的会影响他的学习。外面很热，里面很冷的话，那个感冒跟过敏的几率也会增加。就怕汰换程序以及更新电力系统等经费会让各县市政府吃不消，教育部编列323亿元的装设。经费中央出90%，地方占10%，希望减轻压力。而家长最关心衍生电费谁买单？国中小义务教育会由中央补助学校，如果还不足，再让家长掏腰包。高中的话则没有补助，多数透过缴纳班费来支出。为了避免浪费，可能学校的老师要扮演一个比较控制的一个角色啦。我想教育部会跟各县市把它做出一个最适切的规范出来啊，这个在电费的使用指引上面也会比较合理了。什么时候开冷气，教育部届时也将会定出用电管理指引，同时搭配改良绿建筑，增加校园降温措施，中央地方携手，希望日后无论城乡，让孩子都能舒服学习。记者陈怡如、徐启忠台北报道。